美国媒体发文表示，因为解放军缺乏垂直起降隐身战机，因此在与美国及盟友的战斗中会被压制。来看详细情况。Hello， 各位老铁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，我是虎妞。美媒国家利益发文表示，日本海自的航空兵力量正在大幅度增长，相比中国仍有隐形战机的技术优势，这种情况非常罕见。此前，美国防长奥斯汀和日本防卫相进行会晤时，日本方面就表示对中俄军演和合作，以及对于太平洋地区增长的威胁表示关切。声明提出，中国朝向日本专属经济区发射导弹，以及中俄联合舰队在日本周边的军事实战演习，令美日联盟担忧。为了应对中俄的威胁，日本正在增加其军事预算，扩大其武装力量的规模和作战范围，并重新调整其战略部署，这并不令人惊讶。美媒认为，日本领导人继续试图扩大日本宪法中对防卫的解释，以增加使用军事力量时的灵活性。鉴于当前的全球环境和日本在其所在地区日益增长的威胁，这种举措是有意义的。按照今年的日本防卫白皮书披露，日本航母已经能够垂直起降 F-35B 战机。美专家认为，从航母上垂直起降的 F-35B 将使日本拥有明显的海上优势。虽然对头中国确实部署了数量有限的陆基歼-20隐形战机，但是目前解放军海军的第五代舰载机并未服役。解放军海军的歼-35战机目前正处于试飞阶段，将来可以上舰航母，但是不能够进行垂直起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美专家奥斯汀此前就曾经表示，中国海军缺少垂直起降的隐身战机，若与美日韩联军交手会被压制。实际上，虎妞非常不理解这一观点。现在美日韩都在亚太地区开始陆续部署 F-35 隐形战机，其中韩国和日本两国从美国手里一共购买了大约200多架 F-35A-B 隐形战机，现在到货数量差不多占订单的 30% 左右。再加上美国后续部署的 F-35 战机，美日韩在亚太地区部署的 F-35 战机总量差不多在300架左右。然而需要注意的是，韩国相比美日和中国关系较为友好，不会像美日那样逢中必反。况且基于朝鲜半岛的现实因素，韩方在一些重大问题上需要中方支持，所以韩国不会加入美日反华的小圈子中。这从韩国新任总统尹锡悦上台后的实际政策，并未追随美国一味反华，对佩洛西避而不见等情况便能够看出来。所以中国实际面对的只有美日的100多架 F-35， 未来歼-20和歼-35完全可以应对其威胁。美国在亚太部署的两栖舰和航母都可以搭载 F-35 战机，日本海自正在积极改装航母，目前正在将出云号改装成真正意义上的航空母舰。出云号预计可以搭载20架 F-35B 战机，目前已经成功进行过起降试验。美专家认为，搭载了 F-35B 战机的出云号可以快速使日本拥有明显的海上优势。说实话，虎妞并不这么认为。在亚太地区，就连拥有核动力航母的第七舰队，在解放军面前也不敢说对解放军具有明显的海上优势，何况日本海自呢？虽然现在辽宁号和山东号搭载的都是常规战机，但是等歼-35正式定型量产后，完全可以上舰辽宁号和山东号航母。后续的福建号航母已经确定将搭载歼-35作为其主力的制空战斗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不知道美专家是如何得出日本海自仅凭一艘搭载 F-35B 改装航母就能对解放军具有海上优势结论的。而且美专家也反复强调称，解放军相比日本没有垂直起降隐身战机，这是一个不足。虎妞要问问，解放军真的需要垂直起降战机吗？当初按照美国海军陆战队的要求，洛马不得不搞出了垂直起降的 F-35B。F-35B 因此可以搭载在美国两栖攻击舰上，使其充当闪电航母。但是 F-35B 相比其他型号的 F-35， 其升力风扇和其他垂直起降设备
占据了大量机身空间，导致 F-35B 在航程、机动性和作战半径上被大幅度削弱，而这是为了垂直起降功能不得不做出的取舍。因为垂直起降能力，美国海军陆战队、日韩等国积极购买 F-35B 战机，日韩两国将 F-35B 作为他们后续服役航母的主要舰载机。对于中国来说，完全没必要搞垂直起降版隐形战机，毕竟我们有建造大型航母的能力，并且还有电磁弹射装置，可以让固定翼的隐形战机充分发挥性能优势，直接满弹满油弹射起飞，不香吗？而日韩没能力建造大型航母，并且也不掌握弹射技术，自然只能将垂直起降的 F-35B 拿过来当舰载机，但也要承担战机性能缩水的苦果。因此，在这种条件下，无论是美军还是日本海自，即便是部署了大量的 F-35B 垂直起降战机，面对后续解放军海军的歼35隐形战机部队、岸基歼20隐身战机部队，可以说并没有多大的优势，更别提压制解放军了。